随着虎年春节的临近，近日在东非国家埃塞俄比亚首都亚的斯亚贝巴，由中国企业承建的新地标埃塞俄比亚商业银行总部大楼亮起了中国红，洋溢着春节的喜庆氛围。广场上放着梁祝、茉莉花等耳熟能详的中国音乐，喷泉随着音乐变换，年味十足。